雅歌第四章。我的佳偶，你甚美丽，你甚美丽，你的眼在帕子内好像鸽子眼，你的头发如同山羊群卧在基列山旁，你的牙齿如伸展毛的一群母羊，洗净上来个个都有伤生，没有一只丧掉子的，你的唇好像一条朱红线，你的嘴也秀美，你的两太阳在帕子内如同一块石榴，你的颈项好像大卫建造收藏军器的高台，其上悬挂一千盾牌，都是勇士的藤牌，你的两羽好像百合花中吃草的一对小鹿，就是母鹿相生的。我要往没若山和乳香岗去，直等到天起凉风，日影飞去的时候回来。我的佳偶，你全然美丽，毫无瑕疵。我的辛苦，求你与我一同离开黎巴嫩，与我一同离开黎巴嫩，从亚玛拿顶，从士尼尔与黑门顶，从有狮子的洞，从有豹子的山往下观看。我妹子，我辛苦，你夺了我的心，你用眼一看，用你项上的一条金链夺了我的心。我妹子，我辛苦，你的爱情何其美，你的爱情比酒更美，你高油的香气胜过一切香品。我辛苦，你的嘴唇滴蜜，好像蜂房滴蜜，你的舌下有蜜有奶，你衣服的香气如黎巴嫩的香气。我妹子，我辛苦，乃是关锁的圆，禁闭的井，封闭的泉源。你园内所种的结了石榴，有佳美的果子，并凤仙花与拿达树，有拿达和番红花、菖蒲和桂树，并各样乳香木、没药、沉香与一切上等的果品。你是园中的泉，活水的井，从黎巴嫩流下来的溪水。北风啊，兴起，南风啊，吹来，吹在我的园内，使其中的香气发出来，愿我的良人进入自己园里，吃他佳美的果子。